他说：“我想离开这里了。”这不是一句随口的抱怨，而是他在无数的绝望与沉默之后爆发出来的。在这个时代，你可以不当英雄，但你不能当一个揭露真实的人。袁立曾经红极一时的女演员，她在拒绝拍烂片捞快钱之后，去做了一件最不聪明的事：救人。她办基金会，捐钱募款，亲自到山区和矿井帮助尘肺病人。她低头弯腰，一次次的帮人装氧气管，申请医疗费，去拯救那些早被这个社会看作垃圾的人。她没有炒作邀功，只是觉得人就应该这样做，所以她被封杀了。不是她做错了什么，而是她做的一切都在狠狠打中共的脸。她让人们看清，当政府选择放弃那些最该帮助的人，是她替这个国家减肥了被抛弃的生命，这才是她真正的罪名。所以她的账号被封，基金会被查，她的名字从各大平台消失，努力的一切都被默契的掩埋。与此同时，另一边呢，在央视主旋律电影里，一群收到习近平来信的老艺人激动的落泪，说习主席的温暖像春风一样抚慰着我们的心灵。春晚舞台上高唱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。那些早就学会跪着说话的人，为了保住资源，可以忘记所有的羞辱，忘记文革时是谁逼艺术家们批斗、跳楼、封笔，谁毁了梅兰芳的舞台，谁因说错一句话就变成现行反革命。他们不但全忘了，还跪得更快，唱得更响。而袁立呢，他爱这个国家，他拼命想拯救这艘正在下沉的船，他补漏洞、呼救，拉着快要溺水的人上来。他不怕被嘲笑、攻击，可最后人们朝他吐口水，骂他炒作，举报他，然后把他从船上推了下去。他不是逃跑，他是被这艘船上的人一点一点推走的。他决定离开这里了，不是因为害怕，不是因为不爱，而是因为心死了。你可以说他傻，太认真，根本不值得这么去做。可是这不是袁立一个人的悲剧，而是我们所有还想说真话，还有一点良知的人正在面对的现实。真正想救人的人活不下去，而那些会唱赞歌、会表演，却能一路高升。我是海力布，如果你也认同，在这个时代最应该被记住的，不是那些配合沉默的人，而是那些即便失声也不肯闭嘴，即便是被遗弃也不愿低头的人，那么欢迎订阅本频道，加入暴风雪行动。您将是我们第107位伙伴，让我们一起穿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